旧桌子找平，花了半天的时间，总算是把桌面装上了，还得继续加固一下。这个旧桌子没得修了，也不浪费时间了，直接用旧木板上钉子吧。把旧桌面处理一下，带有岁月痕迹的老香樟木丢了有点可惜，削掉进水腐烂的先放起来再说吧，暂时没空盘了。不管新旧，除了电动工具，其他的就没有不用修理、不要调试的。问题在于买的便宜，没办法。